它是在我这个旁边，它这个呼噜声好大，刚我动了一下，呼噜声又没了，好大的呼噜声。你的饭没了，饭没了，不是给安心吃的，不是给安心吃的。这是平安二姐，她那个爪子也在这里打了富贵了。哎，你别躲呀，你别怕平安呀，你怕平安干嘛？你不要怕平安，他在这里怕平安。老三，安心在旁边，安心，不要扒拉安心呀，你干嘛呀安？他不让我摸富贵，然后他也不让我摸安心，是真的肉眼可见，肥了好多啊！他这个腰上面的肉多了很多很多的。每次吃饭，他不是吃的很快嘛，吃完他自己的，然后赶紧去想安心的。三狗狗打架的时候，完了的时候，那么安心是打不过平安的，但是安心是不怕平安的，不怕这个二姐的。但是富贵啊，富贵他也是玩不过平安，打不过平安，但是现在他就特别的怕平安，除了吃饭的时候不怕，平时的时候他看到平安要真干嘛干嘛的话，他就是发抖。现在他还在这里发抖。买了2份硬盘，这个是登芝的硬盘，这个硬盘好差，导了个资料导1个多小时，太慢了。然后这边有一个三星的硬盘，这个硬盘就挺快的，传输资料啊，大概可能20多分钟呢就能保存好。每天的那些视频片段得保存到硬盘里面，2个硬盘备份的。又在这里等着出，又出太阳了，真好。在那边的店里面买了一整包的大米，这个是18斤的，9公斤18斤的。看看我们的大米，1、2、3，狗狗它们吃的比较多，4，所以得多弄一点。安心是真的怎么都不怕平安，虽然打不过平安，但是就是不怕平安。但是富贵他就不一样了，他太胆小了，什么都守着我，什么都得靠着我，跟我富贵。长大啦，你也是个大狗狗啦。出太阳真好啊，就是温度它会热一些。富贵的凳子得给它拿出来，让它坐一会儿。别动啊，别动，不要动。它还坐到这个凳子上面来了。他们2个要跑去前面晒太阳了。安心，你过来，安心。好了，安心，快点过来瞧一下你的眼睛。哎，在那个商店里面买了一条乌龟笋，差点忘了吃了。待会我自己切个胡萝卜到里面吧，然后把狗他们的这个胡萝卜、红薯、南瓜，待会给他们煮一下。这是我们今天中午的菜。这点喝水，宝宝，这点喝水，乖乖喝水。富贵一直在这边讨吃的，吃太多了。
富贵在这边一直卡着气，太热了，温度稍微高点给我他们就受不了。温度稍微高点，我也受不了，身上都出汗了，裤子穿了2条裤子，里面的裤子都有点湿了。红天的红薯还剩了半个，今天给他们全部给煮了。来安心。好宝宝，抠手的盆子拿过来，抠手的饭盆子拿过来，快点。来，谢谢富贵。等一下，宝宝，等一下。富贵的饭，不能给他那么多了。富贵给他吃最少的这一碗了，平安给他吃最多的这一碗了。安心你的，来富贵你的。太热了，他们3个吃完饭，全部跑到这个里面来躲太阳了，是不是很热，宝宝？很热。把帐篷给关了一下，东西放在这个屋子里面了，然后呢又得出去一下才行。他们已经知道我要出去了，要出去买一下菜，然后呢去打下水才行。都上来了。我们的国宝宝挺好，平安心在后面。富贵宝宝，他乖乖。给3个小家伙又买了9斤鸡肉回来了，买了些菜呀，买了3个香蕉了，买了水，买了胡萝卜之类的，然后得打下水，安全到达帐篷，没问题。好宝宝，等一下我抱你下来，抱你。这2个大狗还是闹了起来，不能叫乖乖，不能叫富贵，不能叫。好热啊，太热了，全是汗。中午给他倒掉的饭，他又在这里捡了吃了，都胖成什么样了？全是大肥肉，他还在这里吃，不能再吃了，富贵不能吃了，又得出去一下才行。我们买的这个高压锅用不了，